新闻首先先来关心嘉义市的消息。因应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首例英国变种病毒的境外移入个案确诊，嘉义市政府防疫升级，宣布31号跨年晚会取消入场，改线上直播。元旦的升级典礼将缩小规模，由市长带领团队出席，取消民众进场以及健行。因应寒流来袭，卫生局提醒有心血管疾病、下骨慢性病的患者注意保暖，密切注意身体状况。因应全球武汉肺炎疫情依然相当严峻，加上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第一例英国变种病毒株的境外移入个案确诊，为着守护市民健康，嘉义市政府提升防疫的等级，分别伫咧30号阴暗和31号一透早，陆续宣布包括着跨年晚会和元旦升旗，将全部取消民众进场，严防疫情发生。所以现在又是严峻的时刻的时候，从现在开始，现在又是这么冷，我想严峻的时刻大家还是口罩戴着，而且不握手，多洗手，那保持一个个人的一个健康管理。那所以我想，如果我们大家欢迎在线上7点开始，我们的 YouTube 或者我的脸书，还有9点以后，有相关的民事的151频道都会有，我们欢迎大家能够来看，在线上看直播，那一起来加油，为国家来加油，为自己加油，为我们未来共同来加油祈福。针对中央气象局发布入冬以来第一个低温直播，对30号开始一直到元旦假期，真有可能会出现6度以下的低温。嘉义市政府卫生局特别提醒民众，一定要加强保暖，随时注意家己和厝内底长辈的身体变化。尤其有寡咱慢性疾病的人，心血管疾病的市民朋友，在起床或是在平常的运动里面，尽量不要外出，不要特别到寒流的天气里面，也可以有一些预防中风的3个口诀，那我们讲微笑、举手、说你好，你讲咱微笑一瞬，就看买看好，就是两边不对称冇，说你好，看好口齿清楚了，举手。举手手举起来，你是不是有到举起来，还是手就下垂了，咱注意这些中风的口诀，特别注意的，咱这样寒流的情况下，咱今天的防疫的措施，我们今天的跨年也改成线上直播，所以大家注意这保暖的安全。今年元旦的假期总共有3天，嘉义市政府卫生局嘛呼吁民众应该爱做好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告的防疫规范。如果是居家隔离、居家检疫、自主健康管理期间的民众，以及有发烧、呼吸道症状、脉搏无爽快，或者是鼻物件会感觉有各样的民众，拢袂使外出来参加活动，或者是进入密闭的公共空间。一般的民众伫咧参加活动的时阵，嘛请全程拢爱戴好嘴罩，保持社交距离和个人手部的卫生防护措施。最新新闻，就定孙王小三加一起彩虹报道。旺 TV 行动客服全新登场喽！现在只要下载旺 TV 行动客服 APP， 并登入您的收视户资料，就可以马上查询电子账单、发票及直播频道等行动账单客服服务，让您带着走，一次满足所有需求。旺 TV 行动客服最聪明，请快去下载哦！旺 TV 数位电视。